保鲜膜竟是除臭特工。冰箱意味克星现形，打开冰箱扑鼻而来的怪味，别记住买芳香剂，你抽屉里的保鲜膜才是隐藏高手。保鲜膜不止包剩菜，卷成球状塞进冰箱角落，表面静电会吸附异味分子。实验显示，保鲜膜球除臭效果堪比半颗柠檬，且能重复使用。进阶版涂抹少量咖啡渣再卷起，吸味间散发疗愈香气。日本主妇更用来对付鞋柜，塞入保鲜膜球3天，霉味直接人间蒸发。网友实测后笑称，现在看到保鲜膜就像看到瑞士刀，万用程度突破天际。